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这一期的《小软诺》，我是特别帅的安德鲁。今天这个车很明显了，就是一个2017年的大切诺基。相信很多人，尤其男生，对于吉普还是有情怀的，并且他们对于大车就有情怀。所以今天我找了这么一台车，17年的，不是很老啊，因为现在刚18年上半年，这个车是个17年年中出的，就是将没有到18款，就那么一台车。先简单介绍一下这个车，3.6 V6 的一个 VVT 的发动机，带 ESS 的电子悬挂控制系统，然后是一个8AT 的变速箱，345牛米的扭矩，286匹的一个马力，全时4驱，然后是个26560218的这么一个轮胎，4季胎啊，没有换泥浆胎什么的。这车呢是一个 Limited 的版本。Limited 啊，说起来是一个高配，比如在丰田的车系之中 ，Limited 其实是个中配，它往上还有 Platinum。这个在美国车里面，在大切里面，它是一个叫次低配。从下往上说，价格最低的4万块钱，这个车是一个比它稍微高一点，卖5万，卖5万。然后再往上还有大概6、7个系列吧，然后那些车的越来越贵，最贵的是一直到11万多加币啊，我说是加币。这个车就属于那种卖的比较多的车，你知道吗？因为它比最低配高一点，但是这个车怎么说呢？就看着特别好。刚才我简单的摸了一下，觉得这个槽点挺多的。我给你们看一下，咱们拿着这个东西，对，今天又要拿着它。我现在把这个后备箱打开，你注意啊。能不能听见？就这个地方，就一直是咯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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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在响。这个车到现在还不到1年，39000公里，不到4万公里，但是这个异响已经出现了。除了这个以外，其实都还好。它整个你从后面开始看，它的空间还是相当大的，并且它的后备箱这里配了这种金属条。这个条啊，你看着不知道，就是说不太好看，因为有好多划痕。但实际上这个就是为了放重的东西的时候更好推，因为这种毛毛的这种底板啊，你推的时候阻力巨大。你别看这个，这是个无人机的箱子，我放这儿特别大，但是我如果横着放在这2个金属条上再推，哎，直接就滑进去了，这个还不错。然后后面非全尺寸备胎啊，这是一个175/90/218的备胎，就是窄了一点，左右两边储物格。这都不错，这都不错。要说啊，咱这空间上来说非常棒，4、6放倒都没有问题。然后我们到前面看一下，坐进来以后呢，来看一下它这个内饰。这内饰啊，外黑内黑，就整的外面热，里面更热。这个垫儿啊，就这么晒着，坐进来就烫屁股，你知道吗？从左边开始，音响，这里是音响，哎，近一点，没有任何 logo， 包括它车门的下面那个地方。也没有任何 logo， 所以不知道什么音响，毕竟不是顶配嘛。它唯一的颜色不一样就是这儿有一点发黄的那种灰色，然后就没有了。它跟这个座上的缝线的颜色呢也不太一样，座上缝线是白色的。整个这个材质这个地方啊，就是塑料啊，就不是塑料就是泡沫，反正摸起来你听这声音就非常的轻，廉价感非常足。但是这儿特别软和，你看这个地方，我也不知道是因为晒的比较热呀，还是怎么样，反正手放这儿特别烫。我这现在可以煎鸡蛋了，特别热。这儿特别软和，然后这个地方呢也比较软，整个都是软性材料，但肯定不是皮的，这个价位不会给你放皮的。这木纹的在这儿，这个地方摸着倒是很舒服。这你刚才说它的高档感就完全来自于这儿了，别的地方都没有了，这都是整个都是塑料。最扯的就是中间这块屏幕，看起来好像是这么大，实际上你再看。如果说这个屏幕出现在一台轿车上面，我啥话没有，我就觉得挺好，而且这个方便操控。但你出在一个这么大的一个车上面，然后整一这么小的屏幕，有点说不过去啊。这个确实觉得有点尴尬，有点尴尬。但是好在它左右的分区空调都有，你看这调节的时候，哎，在这个地方温度在这个地方看，这里有没有看到降低、升高？然后整个这块屏幕啊，它就有一点彩色，但基本上近乎于黑白。这个就基本上近乎于黑白，而且这个按键键就不紧致，特别松垮，这声音就听着特别松垮，这个声音很不好。
下面这儿盲点检测 ECU 模式 ，ECU 模式就是经济模式嘛 ，Sport On 可以调成 Sport。哎，你摁这儿以后，这显示看 Sport Mode On， 然后再摁一下，就再摁一下关的时候就显示是0，然后你摁一下就显示是这个。当它显示是这个状态的时候呢，就是它的运动模式。这个一会儿要测试一下。然后再往下这个地方储物格，看有插槽哦。USB、AUX 还有 SD 卡都可以，还有小嘚儿，这个设计棒棒的，棒棒的，感觉很好，清新。整个吉普的精华就在这儿了。地形检测，这个陡坡缓降咱就不说了，然后低速4驱，这个也很正常。这边2个空着，因为不是高配嘛，还空着。上面这 Auto 就自动检，就随便啊，你愿意怎么开怎么开，它会自动检测。Mud 泥浆模式。Sand 沙漠模式，就是沙地模式 ，Snow 雪地模式，这边还有一个 Rock 石头的岩石模式。总之啊，这个里面全都是这种越野方面需要用的，这就是吉普啊这种不拘一格的精华所在。别的这个车亮点全。拨片的这个下面的这个地方有这么按键，这2个是调节多媒体的，你往上音量。现在在前面坐着。然后看一下这个车的后排空间，我承认啊，这个车有点高。哎，我现在坐进来，特别宽敞，坐好了。这个距离，我是个大胖子啊，但是这个后排座椅啊可以调，现在就比较靠后，比较斜，你发现啊？我给它调起来一点，这么坐着就是这么坐有点累，还是靠着舒服一点。就这么一靠，往下一摊，哇，爽！就唯一美中不足，就是这个后排的座椅底下这个座啊，有点短，它要再长一点似的就好了。毕竟我是个大长腿嘛。你看这儿，我整个这儿有1拳的距离是悬空的啊，都是我的蝴蝶肉啊，白袖。后排空间还行。头部也还行，后排配置吧，其实也还挺高的。后排出风是吧？有，下面还有2个 USB 接口可以这个充电，然后左右两边的后排座椅加热也都有。下面还有一个115伏的这么一个3孔插头，这个东西很实用。如果你跑长期越野的话，你车上有什么东西需要充电，你又不能全使那个 USB 吧，那毕竟电压不足，你就插一个这个，然后拿个电插排，贼棒。咱们现在终于可以开着这台大切出去了，大切诺基，挂上倒档。这个倒车影像我也是醉了，太小了。当时有辅助，有那个线会跟着你一起走，但问题就是这个屏幕跟这么大的车有点无语了。咱们现在这种小路上绕一下。在我挂档的时候啊，就是它给我一个不一样的感觉，因为以前我小时候那时候看《重案6组》里面，记得最清的就是那个切诺基那个车，就贼硬，就看着也硬，开着也硬。然后刚才当我挂到这个倒档的时候呢，就感觉特别柔和，特别软和，一下就挂进来了。然后后面有个异响，我看一下，安全带那个铁的在磕着旁边的那个车门。就是当我开上这个车的时候啊，特别软和，就感觉不像原来那么硬了。而且现在你看过这种减速带，非常肉头就过来了。这个设置跟想象中的这个吉普，尤其我还开牧马人开了一段时间，就觉得不一样，挺舒服的。它比那个国内叫自由光啊，这边就是叫普通的叫切诺基的 Cherokee， 它比那个开起来要舒服，要柔和，就感觉而且这个座啊特别软和，真的是特别软和。可能是我太重了，你知道吗？可能你要轻一点吧，坐这个座就不会觉得这么软和。但我这个分量往这一坐，还行，还挺舒服。这一坐姿也高，这个坐姿要比同级别的车感觉要高一点。它这个坐姿就有点像那个丰田的 Sequoia 红杉的那个坐姿的感觉了。这个设计的倒是
高瞻远瞩的感觉是吧？在这个拐弯，因为拐弯要先减速再加速嘛，在拐弯拐过来这个过程中啊，它起步时候完全就没有虚的感觉。你像我那个车2.4的自然吸气发动机，在拐过来以后再加速的时候，如果你深给油会有那种轰，然后加速并不是很明显，就有一点也不能叫喘，就是有一点力不从心，对，力不从心。但是这个车没有，这个车就毕竟它马力大。我现在停这儿等红灯的时候，你就发现它已经安静了，发动机转速也归0了，就是它这个自动启停贼安静。唯一的一点声音就是我空调还开着呢，有点这个声音。现在我把这个车开到100公里每小时，已经完全在高速上了，很平顺，就是从拐上高速的匝道到现在开到110、112啊，周围的车跟我一样的速度啊，我没有超速，换挡很平顺。但是这个风噪跟胎噪，听听，风噪、胎噪基本听不到，都是风噪，那种风噪，就感觉这个车上哪个地方好像漏了一样。这个东西这驾驶品质有点低啊，有点低。感受一下它的动力，一会儿到后面没车我们变个道，咱们试一下。286匹的马力，345牛米的扭矩，这个数据还记得咱们上次说那 Q5 吗？2016的 Q5，那个车跟这个车，这数据上看起来其实都差不太多了，差不太多了。马力上差了几十，这个好像差的有点多。但是这个车大呀，这比那 Q5 大了1号啊！这车2.5吨重啊，就开起来以后能有这种怎么说呀，就是游刃有余的感觉，还是相当不错的。咱们加个速，这个后段加速让我很尴尬，真的很尴尬。我就玩命的踩，虽然没有踩到底啊，玩命的踩。刚才你应该也听到声音了，从110加到加20迈吧，加到130，因为前面车也就开到130。你听那个声呜，但是速度没怎么动，这个就有点尴尬，跟我想象中的不太一样啊。它在前段加速还挺好，这后段加速怎么肉呢？而且发动机转速已经涨到了5000转了，但是这个我就不期望你有那种嗡就出去的感觉，你好歹得给我有一点这种感觉。没有。我为什么要试这个大切的加速啊？因为去年同样的时候，大概是这个时候，你翻一翻，我去开了一款大切诺基的 S2T 版本，就是从最高配往下数第2档，卖7万多刀，就号称是一个大切壳子的跑车，一脚起飞，那个车的油门灵敏度极其之高，就跟那个开德系的性能车一样，就踩这么一点油门，歘就出去了。但是今天这个真的是，哎呀，加油加油！我决定既然这个车它有了这个手动这个选项，那我把它切换到手动挡，然后现在是4档，我用拨片来换挡，4档4000转，升5档。没什么用啊，就这么升档升上去，没有什么感觉啊！我去，我切回自动挡，跟大家说，就是我一旦把它切到手动挡以后呢，那个右边的仪表盘这块呢，就从 D 显示的 D 变成了一个数字，就可以显示你是几档。我从4档就往上走，低档位高转速往上走，没有推背感，就没有那个没有，然后就特别稳，往右起，然后再往上切也没有什么感觉，就一直切换到了120多公里每小时，因为这个允许啊，反正我说你也不知道我开多少，我就是在吹牛逼啊，我就是在吹牛逼。然后7档8档就没什么感觉，前面有一个克莱斯勒300C 老款的，我超它都费劲。这高速真的是有点失望。这就是咱们这一期的邂逅软路，我是特别帅的安德鲁。这个车就是这样，很简单的说了一下，对不起，他让我失望了，让我失望了。反正5万块钱可选的挺多，如果你不是对于这个越野性有比较高的要求，如果你不是对于空间有非常大的要求，你以至于你可以舍弃别的要求的话，看看别的车吧。这个就是大，还挺舒服。
没了，没有了。OK，咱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